谢谢主席，我们请部长。部长，请。部长，高安院长早。好，那个今天报纸都报道了哦。昨天国定古迹审查，非常谢谢您的那个努力跟支持。其实本席奋斗了15年，从2000年开始指定澡堂，谢谢，一直到现在，每隔几年都一直在争取哈。那到最后，文化部也只能从善如流。在立法院三读通过决议，要求你们去召开审议委员会的时候，这个部分我也要期许这个部长哈，要鼓励一下我们文资局所有的同仁哈。局长，谢谢您的鼓励。面临非常大的压力，尤其是交通部跟院方哈，在早期的时候对台铁他们的财务处理的需要，事实上在文资局是很难做的。那好在就是说，我们运作了所有的权力工具，最后终于好让文化部文资局来召开了这个审议，这个、通过了。这方面特别要谢谢光委员您的努力。哪里，这个是应该的哈，我们为这是子孙的福气。好，那当然这个涉及说未来台铁会不会诉愿行政诉讼？那这一点我话说在前头，两件事，他要诉愿无非是两个诉求。一个诉求是有没有新市政，一个诉求是是否应该由地方政府来提送，立法院的决议算不算数，大概就这两点。好，那这一点我希望施局长您跟部长做非常详细的报告，在昨天的审查过程当中已经完全都处理了这个事情了。新市政确实是有，当场都找到了，好，确实是有新市政。那由地方政府提送的这个部分，当天台北市政府也确实是认为应该要提送国定古迹的审查，他们也是同意的。这个局长，这没错哈，你跟部长要做这一方面详细报告好不好？市府的代表说尊重，对对，没有错哈，所以市府的代表已经尊重表示接受嘛。好，那所以这个未来在做诉愿工作的时候，部长你领导大家如果要去对抗哈，对抗台铁局的诉愿，这两点是非常关键， 好不好？我想我今天这个今天会后哈，立法院会后我就会立刻去找交通部陈部长去，对了，不要弄得那么难看，去跟他去，立刻去跟他协调。是，那么这到底就是是由铁路局提出的，不是交通部这个层次哈。所以也很可能就是铁路局恐怕他承办人员的一时的情绪上的话，我们做这样善意的解读啊。好，没关系。所以我想我跟他去协调。好。另外我们后续呢，那因为过去我们跟台北市这个那个文化局啦，还有林宗明林局长都有协调的机制，跟这个台铁跟交通部在次长主持之下哈，我们有个协调的平台。好，我想这个平台呢，善用这个平台，我们要继续下去。好不好？第三个大概就我们要很快的有一些具体的，我们主动提出一些具体的构想跟实施。那属于本席的部分哈，我会承诺台铁局有关于台铁的财务危机，国家可以使用的政策工具非常的多，我们高铁可以有财改案。台铁当然也可以有财改案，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们甚至于用一个特别条例来处理台铁的财务危机、台铁的资产问题。好，我们用一个特别条例，都是可以推动的事情，没有必然一定要让台铁这么辛苦的在它现有的资产负债当中要去自己自行解决。现在就是政府可以利用的所有的政策工具都停摆在那里，逼台铁非得要用它自己的资产负债去求得平衡，所以才会出现要卖主产来平衡1000亿的负债嘛。好，所以这个部分本席会承诺去推动这件事情，我也让部长知道一下，是非常勇敢的去协商。我们希望有一个国家级的动的会动的铁道博物馆，那将是只要我们集体的智慧发挥出来，一个好的平台，我们集体的智慧发挥出来，那将是一个非常吸引人的好案。好，第二个哈，本席今天要讲的就是制度面，有两个法案很重要，一个是财政部活化国有资产，要对文化资产用标租的方式，文化资产保存法里面其实对于文化资产的管理只能采委任、委办跟委托，
但是呢，财政部对于国有非公用的文化资产呢，要采取标租的方式去处理，这一点这个法令现在还没有完全去除。这个我们是、啊、跟他们、保持非常非常密切的协调。没有，我再把另外一个法令告诉你哈。好，另外还有一个法令更严重，这个法令是什么呢？我前面讲的公有非公用资产，它绝大多数都是范围很小的公有营造物。可是现在不止哦，现在呢还有促参法，促进民间参与公共建设法的第十条，财政部的修正草案、第十条跟第十九条之一，它的修正版本呢是把原来依法指定之古迹，好，然后登录之历史建筑及其设施可以用促参去处理以外，它更把遗址、自然地景、聚落、文化景观、国军老旧眷村全部呢修法纳入可以作为促参的范围。现在问题来了，不管标租或者是促参，本席其实是反对的，因为这本来文资活化再利用，不管它的业主是谁，文化部还是要依文资法以委办委任委托作为适当的方式。我们在他是对现在要用促参跟要用标租，基本上其实已经违反文资法，而文资法是特别法，是上位法、基本上是不允许的。这一点我希望部长你的态度要坚定，是好不好、在他那个这个出参的时候，我们是跟他们去开了会，同时我们啊、我们马上要针对啊所谓的72个那个重点的邀集各县市来逐案的来谈，然后对这个出参里头，那么他原来是希望活化，80个是那么接受我们的意见，把 BOT 拿掉了，用 OT 跟 RT， 在这个方面我也会把委员的意见、那现在问题来了，作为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本席要问你程序问题。好，文资审议哈，它是非常重要的哈。对，那所有的活化再利用的案子一定要经过文资审议。对，我们现在是这是我们坚持的。我要问哈，你要在什么时候启动文资审议？这问题很大哦。第一个，我如果标租，我如果促参得标了以后送文资审议，你不过。在之前，我可不可以请那个书记长在之前把他作业的这个在之前就是资格标是不是？来说明一下。跟委员报告好，实际上我们2月16号开会的时候有一个决议，就是说国有财产署所拥有要委外之前，一定要他完成修复再利用计划，也就是说他不能等出租完了以后有承租人来做修复再利用计划，这是我们一个做的一个决议。所以说，然后在资格标的时候要先启动文资审议。那你们有得忙啦，我跟你讲啦，十家进来，十家的资格标，你要文资审议啦，将来会忙死了啦。不是不是，那个是修再利用计划要有主管机关审议通过以后才可以进行修再利用计划，这是一个。那现在委外管理单位现在是用日常委外管理办法里面来因应，那因应里面这些都要符合文资法，所以说现在所讲的出租或者促参 OT ROT， 实际上那个是一个委外的方式。我现在问你的是细节，就是说当他修复再利用计划完成，你们也审议通过以后，他要开始进行委外嘛，好，或者标租嘛，好，那你的文资审议，因为到时候业者厂商他送进来的案子还是要经过你文资审议嘛。对啊，不止修复再利用计划那个研究案哦，不止那个哦，就是个别的个案还是要经过你审议嘛。我现在要告诉你们的是，你们的危机来了。我认为合理的是在资格标的时候先审议。好，人家呢，人家在资格标的时候你先审议，不要说标租到最后了得标者才送进来审议。那你资格标要审议的话，你们会忙死了。万一10个案出来，你就10个资格标，你都要审那10个案，所以这个不是好案。而且部长，我就举一个例子好了，艺术家想要一个工作室，他会不会跟这些商人标得到？标不到啊。我们高雄有一个收藏家，他收藏所有的这个叫什么？所有的留声资产。我们亚洲唱片有整个产城，对，好，然后呢，留声资产它留到什么？留到孙中山先生革命时候的演讲的专辑都在，留所有台湾早期的歌仔戏的专辑
全部都在，还留什么？留黄色广播剧的专辑也都在，而且不只是唱片、留声机，他还留什么？还留那个钢丝的留声啊！你知不知道钢丝也可以当唱片啊？对呀、啊，他什么都留，几间房子在存这个。他就是找不到一个空间去弄博物馆，现在中国零零散散的来给他收购，你们的活化再利用，用这种什么标租什么促餐，像这种宝贵的民间的收藏家需要一个国家的资源注入，让我们有一个又一个的小型的社区博物馆的这种梦想就永远落空了。我们的文创法特别规定，如果是文创产业就可以避开采购法，优先不需要经过采购法，优先给他们租用使用这些文化资产，那个法律也付诸于束之高阁啦，就被这个促餐，就被这个财产管理的标租全部都把它盖掉，都死掉了。回去哈，坚持一点，好，用文创法来处理，不要去让财政部用什么促餐法。这些还有国有财产管理法来处理，好不好？这个我们非常坚定的，一定就用文创法去处理啦。还有文资法，好，谢谢。谢谢。好，谢谢管委员的努力，谢谢。